因为神把宝座的位置赐给你，你就要了解，看我这里。如果你仍然不能看见你生命当中的大能，你就是没有看见你坐在王的宝座上面，像王一样为你的生命发语言的说话。你坐在王的宝座上，你才会说王的话。如果你害怕，你就永远不能成为那个王。而圣经早就告诉你，得胜的人，我要赐他与我一同坐，而且坐在宝座上。你的祷告之所以有大能，你和我算不得什么，只是因为你跟我坐在那个宝座上。阿们吗？我要求主祝福你，你要明白。因此，你要开始为你的生命迫切的祷告，就像我们为教会迫切的祷告一样，就像我们明年一定要搬出去一样。阿们吗？我们明年就要搬出去，因为我们只有签到明年而已。屋主想要继续租，我们目前不打算要租，我们要搬出去。你跟你旁边的祝福，你告诉他，神要使用你的祷告，因为你的祷告如同广一般。神要使用你的祷告，因为你的祷告如同广一般。阿门。因为你和我的祷告如同谁？如同广一般。阿门。我要回到我的信息来。你知道世人都在求福，可是你和我的福知道有多少跟谁有关系？跟上帝有关。创世纪32章26节27节，这个人这样说了，那个人就说：天离你了，容我去吧。雅各说：你不给我祝福，我就不容你去。创世纪32章27节，那人说：你名叫什么？他说：我名叫雅各。你知道这个事情发生在皮努伊勒。当雅各有一天带着他的牛羊、仆婢、妻子儿女要回到他的家乡去的时候，他就做了这件事情。他在亚伯渡口遇到了一个天使。他非常的害怕，他把他的太太、小孩全部都拆到前面去，他怕他的哥哥要怎么样杀了他。他在那个地方恐惧的同时，突然有天使出现了。我告诉你，这个天使就跟他怎么样？这个天使就跟他搏斗。在搏斗的过程当中，他好像打赢了。结果这天使要走，雅各做了一件事，雅各抓住这个天使，告诉他说：你为什么不可以走？如果你不给我祝福，我就怎么样？我就不给你走。你知道，在雅各的生命当中，如果你仔细去看雅各这个时候的生命，你会了解到一件很重要的事情：雅各这个时候有钱，而且拥有很多很多很多的钱。雅各这个时候有牛羊，有仆婢，而且有太太，还不止一个。弟兄，回神啊！你在新约了，所以你跟雅各是不一样的。他还不止一个孩子，有太太，有孩子，有一切。可是你知道，当那个天使要走的时候，雅各只求一件事。雅各求什么？雅各求什么？给我祝福。雅各求的是祝福。他很清楚的知道，我拥有的这一切都不能给我带来福分。我拥有最多的财宝，我拥有最多的妻子和孩子，但是这一切都不能给我福分。我要的是上帝的祝福。如果你不祝福我，我就绝对不会让你离开。你知道我们生命当中有多少时候跟雅各是一样的？我要告诉你，他知道他生命当中真正缺的是什么。如果你现在正在缺的是钱，我告诉你，你缺的不是钱，你缺的是上帝的祝福。如果你现在缺的是你跟你孩子的关系，我还是要告诉你，你缺的不是这个关系的恩典，你缺的是上帝的祝福。如果你现在缺的是你的婚姻，我还是要告诉你，你缺的不是这个婚姻，你缺的是上帝的祝福。如果上帝祝福与你同在，你就绝对不会看见你生命当中有这样的苦难和环境临到我们的生命当中，因为祝福是真的。阿们吗？你跟你旁边人讲，你也要得到这个祝福。要得到这个祝福，你知道雅各在这个时刻里面，雅各要的就是那个祝福。所罗门在一切富足的丰饶里面，承继了大卫的王朝的同时，他跟上帝也同样要一件事情，就是你要给我智慧。箴言的智慧，传道书的智慧，讲的就是上帝。他的意思就是上帝的同在，我要上帝你同在的祝福。阿们吗？你知道你生命当中太多的困境根本就不是那个问题，是因为上帝根本就没有跟我们在一起。
所以我们缺这个缺那个，我们在很多的事上没有办法得到恩惠，是因为我们没有办法像雅各一样看得明白。雅各在那一刻没有求天兵，没有求天将，没有求人保护他，雅各求的是上帝的祝福。雅各明天就知道他要死掉了，雅各明天就知道他的哥哥要杀他了。雅各早就已经安排好一切的后路，准备要逃跑了。但是在最危难的时刻，他却不是求身体平安，不是求灵里平安，不是求一切身家的平安，他求的是上帝的祝福。如果你没有上帝的祝福，你雅各所得到的一切对他又有什么益处？明天他就要走了。我求神祝福你，你要看到你旁边的那个，你要清楚的告诉他，你和我都要得到上帝的祝福。阿们吗？你会看到一件事情，我们在讲到收成撒种的时候，我刚刚讲到我太太那个见证，讲到一半，你们知道结果是什么吗？结果就是我吃到空气了，我没有吃到场，因为他那时候去了台北上课1个月，那1个月他交代孩子每天要去浇水，但是呢，孩子刚开始很热衷，可是孩子不像妈妈这么想要看到他成长，所以他们就渐渐的凋零，渐渐的枯萎。我就在想，我们家外面为什么会有这么多的土原来那个土是那时候种菜的土，我都不知道。可是你的撒种，你一定要期待收成。你知道有些人撒种，你也会看到有2种撒种。第一种撒种是什么？你撒完种之后，你撒了很多的种，可是你完全没有看到收成，对吗？有些人呢，就是你撒了很多的种，一点点的收成。有些人是你撒了一点点的种，你却会有什么？很多的收成。你要哪一种？第三种。你要哪一种？第三种。你要第三种。你要最后一种，我也要最后一种。可是你知道神要怎么样让你在生命当中领受这应许的福分？你如果回去真的有专心读利未记25章，读生命记第28章，你要看见那个福追着你的意思是什么？跟我来看下一段经文。你看到彼得他们怎么去撒网？彼得的一生当中有2次这样，最起码2次这样美好的经验。约翰福音的21章是耶稣复活以后的见证。西门彼得去把网拉到岸上。你知道他们那一天耶稣复活之后，耶稣出现在门徒的面前是怎么出现的？就出现在这里，出现在提比利亚海边。耶稣就站在海边，看着一群人在那边捕鱼。彼得说耶稣已经被钉十字架了，所以彼得就带着大家要去捕鱼。结果在捕鱼捕到一半，反正已经没工作了嘛，耶稣都走了，我们看你也当不了大臣，我也当不了财政部长了，我们大家就去捕鱼吧。就在捕鱼捕到一半的时候，耶稣就站在岸上看着他们捕鱼，看了一整夜，他们又是整夜的劳力，然后呢，一尾都没有。在21章第4节，结果耶稣就说把网撒在船的右边。你知道他们就照着去做，结果发现到这网一撒下去，整网的网子都捕到了一群的鱼，拿到岸上去数，总共有几条？153条。一尾一尾数，你会不会觉得很奇怪？为什么？很特别，对吗？他们既然数出来153条，耶稣告诉他们，然后耶稣就跟他们一起用餐。我要你知道，你生命当中有一些的撒种，有一些的恩惠，的的确确不是因为你为着你地上的事劳力而得来的，是因为你求的是天上的什么祝福。你跟你旁边的讲，你和我都要成为有福之人。不要都是有福气的人。另外一个你要告诉他，你和他都要成为有福之人。好，那么你知道这是彼得，他们整夜劳力。你回去翻你的圣经21章，什么鱼都没有捕到。耶稣说网撒在右边，只是把网撒下去153条。再看下一段经文，以撒有做了一件事情，在创世纪26章，以撒的仆人去挖井，结果井一挖出来，第一口井，然后就有人跟他们讲，他说这井挖来的。以撒说这个井是我的，对方就说这井是我的。结果以撒就说好了，不争，就给那个地方取名叫什么呢？给第一口井取名叫什么呢？来看一下，起名叫做，你们看得到吗？叫什么？好，第一口井，他们就给它取名叫做埃瑟，因为他们互相争执。接下来第20节，以撒又挖井，一挖又挖了一口井，大家又说了这口井是我的。结果以撒又说，以撒有没有抢起来争争？以撒没有竞争，以撒说呵了，不好理。然后这口井又取了一个名字，叫做什么名字？叫做西比伦。然后21节，他们又挖一口井，
这次真不真了？不真的。我要跟你讲的不是真实，